Happy Weekend， 欢迎收看早安周末。你好，我是 Jasmine 刘晨曦，让我陪伴您同展开美好的周末。接下来一个小时，我们带您吃美食、顾健康，还要加我们是主持人黄子佼，他要访问麻辣教师曲家瑞，以及分享他的人生关键字。我们也要听唐启阳呢说，用星座的角度来描述这个朋克教母 Vivian Westwood 的传奇故事了。首先，我们看到今天的早安厨房，带您认识的是食材仙草的故事。台湾人冬天、夏天都爱吃仙草，冬天一碗烧仙草，热乎乎的让整个人都暖起来。夏天呢，则是吃冰的，透心凉又降火气。不过仙草呢，却是主要仰赖进口的。其实本土的仙草也非常受到青睐。台湾最大的仙草产地呢，是在新竹的关西，每年产量大约400公吨。关西特别的风土，加上日晒、九降风，一起酝酿出的特殊香气，让关西的仙草在市场上占有不可取代的一席之地。新竹关西位在牛栏河凤山溪汇流处，土壤肥沃，水质清澈，这里被称作仙草故乡。仙草少有病虫害，种植需要充分日照和水分，接着只要勤拔田间杂草。这种桃园一号长得像匍匐的薄荷，采收得纯手工，还很费劲儿，要一丛一丛从根部挖起。实力拍打仙草，拍去附着的泥土，翠绿的仙草一团团排放田埂间。新竹的九降风顺着山势吹向田间，搭配秋季艳阳，最适合处理这种得经过干燥的作物。晒上几天，从翠绿转为褐色，晒出关西仙草独到香气。过完年丢离二月初，第一集到，插完了，就开始种仙草。草长起来就开始除一除，所以它仙草才会漂亮。每年节气白露过后，到中秋节短短两个多星期，天气慢慢转凉，也是仙草胶质最丰富、最适合采收的时节。里面有灰尘，一定要躲过。在台湾，仙草采收之后还要再经过一年多岁月。75岁的杨明健种仙草超过半世纪，他和妻子熟练打包一捆捆仙草，趁着好天气再多晒点阳光，接着放进仓库熟成，至少一年，让仙草气味越陈越香。关西仙草产量全台第一，全台种植面积约97公顷，新竹关西镇就超过半数，年产量约400公吨，产值上看4000万。仙草又叫仙人草，《本草纲目》记载，仙草可以疗疾泽炎，自古以来都是解热良方。仙草茶、仙草冻是最常见的施法。在仙草故乡关西，有另一款道地口味，以仙草汁液和鸡肉一起蒸煮，仙草提味，让鸡汤清香爽口。这道菜是我爸爸小时候，我奶奶有煮过这样的鸡汤给他吃。耐心震动汁液，洗去沙土，才能尝到出淤泥而不染的仙人之味。以前小小的时候，念国小就开始要洗这个。以前妈妈每个夏天她都会熬这个仙草给我们小孩子吃，就最享受的就是有仙草可以吃。洗净沉淀之后的仙草茶放入蓬莱米和糯米浸泡一夜，下锅蒸成仙草饭，再做成仙草米汉堡。钟永熙始终惦记童年幸福滋味，他钻研多年，把仙草做进更多种料理。过去仙草是田埂间山坡上常见的野生植物，这几十年来才成为大面积栽培作物。民国78年，一乡一特色，仙草一要成为关西代表。张善渊种了5公顷仙草，他试着用镰刀收割，比传统还快上2-3倍。我们关西的仙草全部都是利用日照，它的香味是别的地方不能取代的。传统
种做法，仙草被浸清洗后要熬煮几小时才能熬出胶质，费时费工。食品科技进步助长仙草推广，关西镇农会2021年夏天完工新加工厂，压力锅熬煮仙草汁，再加工成浓缩仙草粉，加水还原就能在家自制仙草。从田埂间自然生长的农家小确幸仙草，经过几百年时空，成为不分冬夏都受欢迎的常青甜点。一岁月酝酿出来的风味，历久而弥新。好，早安厨房 Morning Kitchen 持续看到主厨单元。这是一家现代的欧陆料理，主厨 Jeffrey Down 是加拿大人，从小呢，他和家人就非常喜欢煮菜，也爱到餐厅品尝各国的料理。他到了大学之后呢，才决定要走上料理之路，经历过澳洲、美国、日本、比利时还有法国的米其林餐厅历练，来台湾一试身手，开业的第一年就得到了米其林餐盘的推荐。I like to start the menu with like a raw, refreshing kind of dish. So I think, you know, sashimi or these sorts of things. The creative side of cooking is one of the reasons I got into the industry. But also I do really like classic and simple things too. And I think you need to have a foundation before you can be creative. Otherwise it can,You know, just being creative for creative sake. Abalone, it eats seaweed. So like cooking it in seaweed butter just makes sense to me. Potatoes and butter also really classic. And I think the cheese taste, it just adds a little bit of complexity. You know, it's also very grassy. And I think it's a nice dish, rich and creamy.So here at Holt, I'd say my cooking philosophy is ingredient-driven cooking with modern techniques that I learned in different places around the world. For sure, traveling and experiencing different cultures, eating in restaurants around the world, working in different restaurants around the world has really influenced me.And my cooking. I think it's fine to be respectful and take different concepts and techniques from different cultures. So normally, like in French cooking, you blanch vegetables, and if they're green, you cook for a few minutes in boiling salted water, and then you put in ice water to stop the cooking. But with white asparagus, I don't put in ice water after, kind of wash off the taste a bit. So we just like let cool down on a tray, and I think it keep a better taste. For tonight, there's gonna be 17 covers, 6 to 26 o'clock, and then 4 to 5:30. No coriander is no replacement. Okay, thanks. Okay. Thank you. My family was always cooking and going to restaurants. So I grew up with that, but I was actually kind of a picky eater as a kid. I can remember delicious dishes I had like 15 years ago. Although I love every level of food and I think it's important, I think fine dining is where you're really pushing to come up with new techniques, new flavor combinations. Yeah, so that's kind of the direction for me. I wanted to keep learning and progressing as much as I could, so that kind of brought me to fine dining. Working in restaurants is really loud, hectic, chaotic work environment, so on my day off, I like to kind of slow down, relax, go somewhere a bit more quiet, and I like coming to bookstores, grab a coffee, unwind a little bit. I just woke up this morning and felt like eating some pasta.We have a really high quality spaghettone from Italy. We have some nice French butter, little yuzu, fresh yuzu from Japan, and the local Bottarga, which I think is best in the world, better than Italy or Japan, I think. So just really simple,
four ingredients. Should be nice. Just a little simple food, I think, can be delicious as well. Not everything needs to be so fancy and pretentiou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about food is like to make people happy, nourish them. So for me, I really try to make tasty food that people are gonna like. I think that is the memory that people remember, if it was something delicious, not like how nice the photo is. I think really like dining is about sharing a nice time with your family, friends, or partners.今天的名医餐桌带您认识癌症专科医院的急诊室负责人刘纯君医师，他是急诊内科双科的执业医师，30年来站在第一线守护癌症的患者。国际医学期刊五月发表的研究显示了，肺癌恶性血液肿瘤患者罹患新冠肺炎后死亡的几率比较高。那么刘医师呢，他在第一线也看到了免疫力呢比较低下的癌症病人愈后状况呢，真的比一般人还要更差，尤其确诊恐怕还会耽误癌症的疗程。另外在治疗的过程当中，也要特别的注意水分、营养的补充，避免衍生像是肾脏伤害等并发症。癌症专责医院和信的急诊室，急诊室负责人刘纯君医师疫情期间紧急处置上百位癌症病友在确诊后发生的身体不适与并发症，近来就出现好几起急性肾损伤，造成病人就是说我喉咙不适啦，也会使用一些消炎止痛药，这个在老年人身上要很小心。他治疗完了，然后可是中间就是他一直就是不舒服，喉咙痛，就是没有办法进食，有些代谢性酸中毒，有急性肾衰竭，应该是要需要洗肾。因为癌友通常身体比较虚弱，染上新冠肺炎，喉咙痛或是昏睡、腹泻，容易造成喝水、进食不足、电解质不平衡。我也鼓励就是说要注意一下尿量，排尿的次数要注意，至少就是一天应该是600-800以上 CC 比较保险，所以我们可以用尿道的颜色来看，就是说比较太深，你可能真的今天喝水喝太少。刘纯君坚守急诊内科领域长达30年，在癌症专责医院每天都得面对癌症衍生的疑难杂症，在忙碌紧凑的工作步调下，刘纯君也坚持持续运动，方法是随时方便，积少成多。吃饭之前我可能会抓个5-10分钟过来这边，然后看一下蓝天，啊，绿树，一次跳个300下，这个基本上是训练心肺。抓紧零碎时间跳绳、爬楼梯，只要1周5天，每天总量达到20分钟就算达标。他还参加医院的有氧社团，靠同事之间的拉力拉高彼此的运动动力。刘纯君建议，癌友千万不能只休息不动，必须靠活动维持肌耐力和心肺功能。需要运动来恢复他的这个其他的身体状况。如果说你的心肺功能太差，营养状况太差，可能医生会建议你不要治疗。这样的话，我都会建议鼓励，就是说尽你所能，就是说你维持你最好的状况，这样子，我们来一起面对这个癌症这个病这个敌人。午餐时间，刘纯君选择的餐盘很有条理的直接分成4份。2份多种颜色的蔬菜水果，1份蛋白质，1份碳水化合物。吃的重点就是圆形食物，多元选择。那四分法是一个比较容易记的一个概念，所以你就会记得，就是说碳水化合物摄取也许不能过多，需要一些高蛋白的饮食，你的蛋白饮食就可以再增加。这些食材都可以一直在更换，有多样化，那每一种都多少摄取。对这位癌症医院的医师来说，与其特别吃什么来预防癌症，其实不吃什么更重要。避开酒精、加工肉制品等致癌物，也少碰红肉、腌制物，还要尽量清楚自己吃的食物来自哪里。刘纯君认为，抗癌比起找寻必吃的超级食物，更重要的是找到适合自己的长期战略，一点一滴累积出健康。稍后的 Morning Show， 我们要看到被称为麻辣老师的曲嘉瑞，他呢刻意的淡出荧光幕5年，原来是为了要专注于创作，他的人生心得。我们稍后回来。今天的 Morning Show 单元，我们要看到被学生称为麻辣教师的曲嘉瑞。
之前他是综艺节目的常客，不过5年前刻意的淡出在荧光幕，选择重新回到画画的生活，终于在相隔20年之后再开画展了。他是如何让自己从五光十色的舞台重新静下来？接下来的10分钟交给黄子佼，早个早。欢迎收看 Morning Show。 今天这位朋友呢，很多观众都很熟悉，但事实上他有很多身份啊。先来赶快欢迎曲家瑞老师。曲老师好。 Hello， 大家好，周哥好。徐老师，你要怎么定义自己？我很好奇你的关键字，但他们告诉我说，你不想给自己一个关键字，你破坏我们节目开播以来的一个。不是，我跟你讲，我觉得我是第一个那个跨hashtag 最多的人。Yeah. 我记得我好多好多年前我就创了，因为我就觉得说一个人一定要很多身份，他又是老师，他又是艺术家，他又收藏家，他又音乐家，他又是艺人，他又演讲的，他又出书什么什么，我觉得很棒。可是我到这个年纪之后，我就觉得说我的。标签，我应该把标签拿掉。嗯，对，我觉得应该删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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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删掉。第一个要删的就是 S， 因为我以前衣服都穿 S 号，我现在已经进阶到 M 跟 L 了。这个标签必须删掉，必须删掉，不得不。因为我那天问我朋友，他说我可以把 XL 拿掉吗？我说哦，可以，可以，可以。所以我说那我就把我的 S 拿掉，因为我不再是 S， 我现在是 M 跟 L 了。OK， 拜托，辛苦你了。好，这是另外一种人生的进阶。还有一个进阶就是你在今年办一个画展是。时隔很久，有没有20年了？对啊，为什么会隔那么久？因为我知道老师您还是有在画画，我一直有在画。对啊，怎么会这么久才办一个个展？我就觉得我现在想起来，我就觉得我可能太小心翼翼，我可能把画画想得太浪漫、太伟大，然后把这一切想得太神圣、太隆重。我总认为说我要准备好了我才能拿出来，然后我每一次都觉得还差一点点，还差一点点，还差一点点，我就没有准备好，说我就不行。直到这一次好像逼不得已了，然后画廊就说你准备好了，我说我没有。他说你为什么没有？我说我就要再给我一点时间。他说你不要再等了，等到你的画在你的工作室摆都发霉了。他说你为什么不拿出来给大家看？可是我说还没有好，再给我一点时间。所以本来可能安排的是2月，我就延到3月，再延到4月。他说不行了，就是5月了，拿出来吧，拿出来吧。对，老师的人物线条是非常有辨识度，这一点我也很好奇。我去看的时候，我就发现虽然是肖像画，各有巧妙不同嘛。您用了很多很 colorful 的线条，是很碎的，然后构成他的发丝，构成他的肤色，是它不是真正很写实的。这个风格是怎么底定，怎么创建的？我更没有创，我也不知道怎么来的。但是我一定要先感谢你，你知道你是第一个去看我展览的人，第一个。然后当天你知道那个画廊，他们说：“天哪，曲老师，你找肖哥来了。”我说：“然后呢？”他说：“我们不敢打扰他。”我说：“你去拍啊，你去拍啊，快点给我拍啊！”没事，我自己也在拍啊。对啊，我真的，而且你没有跟我讲，你没有跟任何人说，我真的要谢谢你，耿耿如，真的。而且那时候你们快要 baby 都快要来了，然后还冲过去，我真的是太感谢，太感动了，真的不好意思。没有您，但是你讲到我怎么画的。我也不知道哎，我只能说，在我对比我可能20多年前的作品的时候，因为我有时候会，比如说像现在好画一画，我就往前看，想说，哎，我看看我2000年在画什么，2005、2006、2010在画什么。可是，在那个时候的我是很有自信的，是我可能一笔就画下去了，然后我涂的颜色跟单色就带过去，然后线条是非常果断跟直接的。然后当我在看我可能30几岁或者40几岁的作品的时候，我就想说，哇，我怎么这么有自信啊？天啊，我哪来的自信啊？我哪来的大破大立？我现在怎么没有了呢？但是我要说的是，什么年纪的人做什么事，我认为30几岁的人他就应该很有自信，冲刺，他就应该想画什么就画什么，那个产量很大。40几岁的时候，他可能有点谨慎，有点保守。我觉得现在50几岁的我就是这个状态，我就是比较平淡，比较平和。然后我觉得我比较谦虚了啊，明白明白。然后我就认为说事情不是就你看到这个样子，它其实很多面向，那就现在的我。然后颜色就是随心所欲了。对，我觉得它什么颜色什么颜色，我认为它有10个颜色，它就10个颜色，就是10个颜色，它30个就30个。然后我也没有给自己压力，说我要创作什么伟大的杰作。以前我就觉得天哪，一画完就觉得哇，我简直是神画真好。现在不是，画就啊就这样子了。好，一天过去了，再慢慢画。不讲到颜色，您有一张母亲的是黑白，对，为什么？
假设每一张都这么 colorful，这么缤纷，那为什么那张反而选择用黑色、白色？我不知道，我反而认为可能黑白它更真实、更写实，然后那颜色由观众去填满，然后在你的心中，因为大家看了一幅画的时候，其实很多人跟我说，他们都看到了他们的妈妈、他们的阿嬷或他们家里的那个老人家，有一个老先生拉来，他跟我说什么退役军官，还跟我鞠躬，他说想到他什么95岁的爸爸、父亲，他就对他说我爸爸就是这个样子，他就说我回去要好好的孝顺我爸爸，谢邱老师，他就走了。我说 Oh my God， 所以我就想说，哦，其实我画出的不是我，而是每个人自己的生活，他生命里的那一个他认为特别会重要或者他遗忘的那个人，所以那个颜色就由他去填满。另外一张彩色的母亲画卖掉了，对，卖掉母亲是什么感觉？不要，我妈不能相信。其实我跟你讲，对我来讲卖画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因为我就想说谁要买这些画，因为这些画又不是你家人，怎么会有人要买我的画？肖像画可能真的有这种问题，我觉得它非常难卖。是，然后尤其在东方人的眼中，东方人的世界里面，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大家你就想，我们东方人通常喜欢买抽象的东西啊，你看不懂你再猜猜就好，可是很具象很写实的几乎很难。可是我就觉得说，我画的又不是我的妈妈，我画的又不是我，画的又不是谁，我画的是你们啊。当你在看你这幅画的时候，其实画中人他也在看着你。对，其实那是一个相互的疗愈，至少在绘画的过程中，那是我觉得画作带给我的。所以当我在画我妈妈的时候，我就想说，我只想把她的一个氛围，她这种感觉把它表达出来，是，就是一个在很病痛中的一个老人家，可是她有很多话想要说，她自己带着病痛，她又想安慰我的那个感觉，就是说嘉瑞，我是 OK 的，你不要担心，那就是我要穿搭的。然后我让她穿上了一件30多年前爸爸买给她的一件衣服，她自己选的。我就说你想穿什么啊？她说要穿这件，拿出来一穿上去，好吧，那我说那我就帮你画这一套。了解。很多人画自己的，像我太太画孩子，对，我又舍不得卖。你看，一定。你会舍不得您的母亲那张画现在挂在人家家里吗？有没有想过？我跟你讲，你一辈子可能再也看不到这幅画哦。对，我就是舍不得。然后，对吧？可是那时候，画廊的总监跟我说，他说许佳瑞，你为什么不想一想，有一个人比你更爱他？我说怎么可能？他说他花了这么多钱买，他就比你爱他。我说是吗？他说你这样想，我说好像是，哎，怎么会有人要花钱买我的作品呢？不然你去问耿如一样的，你就这样跟他讲。也对。对呀，对。然后他说那个人他一定会比你更照顾他。我说我不相信。他说你看我去你工作室的时候，你的画这样一个这样乱堆在那，可是我们当我们给藏家的时候，那是包好的，有保证书的，都框好的，都弄得好好的，然后我们亲自到他家挂在他要的位置，或者放进他的收藏的仓库里面，他们是久久才拿出来看一次，或者是在平常生活里面看，他们看到那个画会很感动，他们会更爱。同意，而且他看完之后，他可能会回来说：“耿如，那话我太爱了，你还有别的吗？”没错，没错，是不是藏家？对呀，对呀，是非常非常支持，对对对，像偶像一般的。是的，所以确实很多画家一定会不舍，因为好像自己的孩子到人家家去住了。可是如果那是个好人家，那也就祝福他了。对对，徐老师自己也提到，他很早就开始斜杠，另外一个身份做得更久，就是学校老师。对，您现在还在教？还在教，从97到现在已经25年了。为什么对于做老师这个职业您是这么的投入？我觉得因为可能我教的不一样，我教的是创作，是绘画，然后他们常常几乎每个礼拜都有出新的作品，所以它不是一个你读一本书从第一页读到最后一页然后写个报告，不是这样子，它不是每一年教材都一样，当然别的科目可能教材会改变，可是画画不是，而且每一年都有新的学生进来，对，每一年大一18、19岁想法都不同，我已经经历了，哇，如果用初恋来讲，我经历了25年的初恋，你知道吗？真的，对对对，从跟他们一见钟情到热恋到分手翻脸啊，到翻脸把你当掉没有啦，每个把他们送到2年级去，你知道，是。然后他们到了毕业之后都还会说，哦，邱老师我好喜欢你的哪一堂课、okay. 那是让我最开心的事。了解。我发现您在这几年似乎在所谓娱乐圈，是所谓艺人这个身份相对比较淡出，因为我就想要专心好好画画。可是你那么多年才一个个展，也没有多专心。你知道花多少时间画吗？okay. 你知道为什么？因为我就想说，我好像不太能够再做多这么多事情了。对，然后我就想说，好，那再开一个好，那就把上节目也把它先。虽然我其实非常热爱这个舞台，然后我非常享受，这一切，我每次一上来，我真的是疯了。我一那个机一开，我就可以讲不停。我多爱这么多节目，然后每次录影结束之后回到家，我都好开心，跟我妈分享。然后到隔天我都睡不着，我很喜欢那个感觉，我觉得好嗨好棒。然后我也一直认为说，我属于这个舞台。可是我又想想说，不行，如果只能做一件事情的话，那是什么？
那可能就是画画。真的、啊？对对对，就是画画。抽丝剥茧之后最爱的是画画。最爱画画。那教书那是因为我教了很久，我就觉得说，我好像要持续对得起我的学校跟我的学生，所以我就勉强留着。但是创作应该是最后，就是也许在五年、在十年之后，啊、如果您的因为人会老嘛，精力啊、体力，对对对，你最想留下的身份是画家。当然，真的、啊，一定。OK OK 好，那可是你还有一个身份，不然我怎么？哎、欸，你说刚那个便利商店那张光中，我画了三个多月。哇，因为那张你觉得谁要花那么多时间？我上次遇到一个谁我忘了，他说他一张画什么最多五天，他说你疯了吗？曲家瑞这样怎么会合乎投资报酬？对，他说你卖多少钱？算一算江庄一天几块钱？他说你疯了吗？对啊。所以这是老师的选择。嗯，就现阶段的曲老师有不同的境界了，是吗？我就认为平淡。然后平静，就平常心过生活，这个是我最想要的。因为画画的时候，我的状态不能够起伏太高太低。嗯，如果今天来录节目，你看我今天晚上肯定没办法画画，因为我就说，哇，刚刚跟焦哥聊好开心哦，太亢奋了，对，太开心，我就是等不及要播，我受不了，然后我们聊得好棒，我就一直这样在那个状态，可能整晚都不敢卸妆，你知道，就觉得好美哦，这太夸张了吧，真的，我通常都是这样，我一定觉得好漂亮，就你肾上腺素荡下来很慢，对，很慢，然后我一定要出去玩一天，玩到晚上回来，那你这样怎么画画？那我现在的话，我就跟我自己说，好。那等一下结束之后回去马上把它清掉，就回到平常，然后就我要多一点时间准备，然后才能进到工作室去画画。所以您画画的时候真的可以很静，很静很静。我们印象中的曲老师都是很亢奋很嗨的，所以您在画室画画的时候真的可以完全就是要很静，对，要很平静。音乐也因为我画那些画，你看我画这个，我不能够太嗨太兴奋。然后因为我要很专心看着这个作品，我哪里要画什么，哪里要补什么，所以通常比如说我现在这样看，我看。我说大概在这里，好，准备好颜色，然后我就要站起来，我就要去喽。我看好那个点哦，然后我一过去画。有这么远吗？对，没有，差不多。你跟他隔的，差不多这样。然后画，然后我就回来，回来之后我就再看一下，不太对哦，我再画一下。画室里的徐老师。对，所以我需要很投入、很专注，然后花很多时间坐在那边看着他，跟他讲话，然后跟自己讲话，然后跟作品，因为常常画不好啊。对啊，然后就很痛苦、啊、我想可能是各种纠结，因为曲老师自己也见多识广，包括学生的作品一定也给了你很多的启蒙启发，然后呢老师自己看的也多，当然他在自己落笔的时候或许就更谨慎一点，或者更纠结一点。他想说你画这么久还画不出来，怎么画这么糟，然后每天都是这样。对啊，昨天晚上画画也是说，天啊，你画这么多年怎么还这么糟，怎么还在犯这个错，怎么还是一样，怎么还找不到你要的那个，那很痛苦啊。我们常讲艺术家性格啊，您是不是就是这样子的一种，你脑中是不是很多想象的东西一直在，就速度很快，一直在吵你。对，然后想到这个想到那个想到这个想到那个，对啊。下一次的个展有计划吗？这次这么成功，还没有。跟耿如办一个联展好了，我不知道。哦，他也很龟毛的这个部分，他也不是说叫他办就办。我发现你们都有某种共通性，就是在想，对，碰触到这个事儿的时候就特别很谨慎，很谨慎，对吧？然后画怎么摆，对不对？他一定他都要亲自的那个，对不对？对，你看。谢谢老师今天的分享。我们这个访问有点晚了，因为展览已经结束了，观众朋友很可能只能透过今天的 video 来重温一下当时的作品。希望曲老师真的不要让大家再等20年，啊，真的要快一点。好，等20年，然后你的玉米都20岁。他说，对。虽然您不想给自己下定义啊，但我还是要依照惯例为来宾，哇，给个关键，真的假的？这么厉害？嗯，要送你个字，太棒了。就是我对您的一个感受哈，对于这个曲老师，我觉得您人生就是，一首幻想曲。哇，啊，幻想曲可能在古典音乐大家有听过哈，它是没有设限，它是可以透过音乐家的想象去打造很多的事物。您在地球就是一个充满想象力的人类。哇，曲老师，您就是一首幻想曲，你就是帅。啊。我这么肤浅啊？没有，你就是帅。我的关键字这么肤浅、啊。我今天看了你，发现你超帅的。好，为什么对你那么告白？谢谢你。我讲真的哦，老师，谢谢你送我的幻想曲，我喜欢。谢谢，谢谢老师的努力，也希望大家呢继续关注曲老师。或许在综艺节目比较少看到他，但是他在另外一个领域呢，我相信一定会发光发热，持续到 forever。哦 ，even 他就是外星人。谢谢曲老师，我喜欢。谢谢，太棒了。稍后的早市早知道，美食作家番红荒带大家呢去逛逛北投市场。
今天早市早知道单元带您来到台北市的北投市场。北投市场历史悠久，是台北市最大的公有市场，光是建筑物里面就有200多家的摊商，里外的摊贩加起来有破千个摊位。今天我们请到美食作家番红花王碧珠带我们寻遍这个北投市场的美食摊位。市场，我想要买肉松。你肉松我们加豆粉，没有，豆饼不加豆粉。台台肉松帮我称200。这个是台湾猪肉做的，应该不是猪。好，看来是热的。哇、哦，对啊，热的肉松。虽然我住内湖，我每个月都会来一两次逛北投市场。搭上淡水线的捷运，就会觉得我好像要来北投旅行一样。北投菜市场历史很久了，是台北市最大的零售的公有市场。摊位彼此之间比较竞争，所以他们在产品跟服务上面都会不断的提升。它的最大的特色就是它会强调它叫果冻鸡，很软很嫩又很 Q。它的周边都很棒啊，它的鸡油啊，葱酥油，然后它用它的鸡高汤去卤的笋丝，还有鸡肝、鸡心。回家打开一下，你稍微摆个盘就非常的丰盛。青菜你讲安那卖？130。哦，南瓜嘞。它在阳明山的山脚下，所以这里有非常多的山脚下的农夫，老人家会种各式各样的我们几乎已经不认识的菜，这里都会有。想要吃阳明山的野菜，来北投市场就对了。老板。这个湿的米粉啊，我如果做炒米粉的话，不用泡水，不用，大中小。我的小孩很喜欢吃馄饨，所以呢，假日的时候我们就会想要在家里包馄饨，或者是很喜欢吃干拌面。北投市场里面一个非常小巧可爱的面店哦，夫妻他们很年轻，不过其实这个是第二代了，这个面店已经开了30几年。北投这里好吃的东西很多，来买菜的妈妈们都很喜欢找好吃的，就是让自己买菜的时候好像有被慰藉。这里非常有名的做现炸的鸡卷，还有就是每天定些现做的顶边厝。台湾的牛它的味道是很清新很干净的，也新鲜，跟进口的牛肉是完全不同的风味。我就很喜欢来这里，不管要做什么料理，他们总是给我们很好的建议。其实北投市场的卤肉饭有两家都很好吃，一家是会放酸菜的，那这一家的卤肉饭可以看到现在已经又开始在大排长龙了。而这里不管是它的卤肉饭啊，还是它的笋丝啊，还是它的招牌的猪脚，都是一定要吃的东西。我一定要吃的就是这一家营养鹅啊，它的鹅啊都非常的新鲜。那老板喜欢挑嘉义东石那边的鹅啊，他觉得那边的鹅啊最纯净，那我也觉得它的滋味就是很干净，然后那种海鲜的味道我很喜欢。今天我很节制哦，没有推菜车，所以我今天很忍耐，不要买太多，因为这个是大屯山下的苋菜哦，我回家可以做金银蛋苋菜。买了阿嬷种的，也是阳明山下来的丝瓜，台湾的温体猪的猪肉松。逛菜市场真的很好玩哦，时间过得很快。北投市场它其实很干净很明亮，因为有空调，所以它能够让不管是肉啊、海鲜啊、鱼的状态都可以保持得很好。希望大家也跟我一样爱上北投市场，拜拜。稍后的时尚星球星座专家唐启阳带我们看到朋克教母 Vivian Westwood 母羊座的叛逆前卫。欢迎回来
早安周末，今天的时尚星球单元，我们看到是时尚界有朋克教母之称的 Vivienne Westwood。 这位纵横半世纪的朋克女教主，可是把母羊座的叛逆性格发挥得淋漓尽致了。不过其实啊，这个母羊座的骨子里面还是有传统的 DNA 的。今年已经是81岁的她，关切气候变迁还有环保议题到人权，我们要看到她的传奇故事了。接下来10分钟交给主持人唐启阳。欢迎来到时尚星球，我是唐启阳，让我们带你透过星座的角度看时尚。时尚界的母羊座代表人物，我们想到的是有朋克教母之称的 Vivienne Westwood。 Vivienne Westwood 她曾经说过，我是朋克文化的救世主。她的同名品牌以前卫、反骨、叛逆为设计主轴，她把次文化正式搬上时尚伸展台。他更是从一间路边的街边小店走出国际，成为英国时尚的代名词。但你知道吗？这样一个狂放不羁又叛逆的时尚朋克教母，其实一开始是一位坐育英才的小学老师。1941年 ，Vivienne Westwood 出生在英格兰的一个劳动阶级家庭中。没有像迪奥尔或卡尔拉格斐那样强力的经济后援背景，但却无法隐藏 Vivienne 与生俱来的时尚天赋。 Vivienne 会存钱买布为自己做衣服，热爱时尚的她也选择了进入艺术学校学习珠宝以及配件的制作。不过家境不够富裕的 Vivienne 很快就决定休学，她没有把握在经济条件不好的情况下可以靠艺术养活自己。保守家庭出生的她为情势所迫，选择了一条最保守的路。其实这从她命盘也看得出来哦，她出生的那一年木星土星合相在金牛座，所以钱真的成为她的选择很重要的重点。进入师范学校就读，成为了一个小学老师。不过无法放弃时尚的她开始斜杠了起来，空闲时就会到路边摆摊卖自己的手工饰品，发展自己的副业。其实你知道吗？虽然母羊星座的人要很有目标，这个时候她还没有，可是母羊的守护星火星落在哪里，对母羊座来说就非常重要了。 Vivienne Westwood 的火星可是落到了水瓶座哟，所以她一定要深入民间，摆摊就是一个蛮好的方法呢。1962年 ，Vivienne 遇到了她的第一任老公 Derek Westwood， 她冠上了丈夫的姓 Westwood， 穿上了自己手工做的婚纱出嫁了，以为从此相夫教子度过一生，没想到离婚收场。不过，这也开启了她的时尚之路。结束婚姻关系之后， Vivienne Westwood 遇见了人生中第二位重要的男人马康·麦拉林。他个性洒脱不羁，而且才华洋溢， Vivienne 瞬间被他吸引，两个人陷入热恋。交往期间， Vivienne 还是持续的在学校担任小学老师，但麦拉林是一个不被传统社会规范所框架的男人。他参加社会运动，搞视觉艺术，玩乐团，他引领着 Vivienne 进入了朋克的世界。水瓶座的麦拉林和母羊座的 Vivienne 这样是天生一对的朋克情侣档，其实是因为 Vivienne 火星也在水瓶座的关系，可以说他们两个一拍即合。 Vivienne 终于辞掉了老师的工作，两个人共同开了第一间店，就取名为 Let It Rock。 不止如此，还开始设计一些比较有挑衅意味的 T-shirt。哇，这个老公完全解放了 Vivienne 的火星水瓶座哟，开始走叛逆路线哦，放上了皮革、别针、乳胶等等比较前卫一点的元素，这种风格在当时被视为非主流，这真的很火星水瓶啊，只有小众市场。不过 Vivienne 也没有在乎世俗的眼光，1971年正式成立了自己的同名品牌 Vivienne Westwood。 而 Vivienne 反骨又叛逆的设计受到了瞩目，甚至被市场买单，男友麦拉林的神助攻可以说是关键。麦拉林在担任朋克摇滚乐团经纪人的期间，他让团员们穿上了 Vivienne 设计的服装登上了舞台，这是第一次 Vivienne 的服装有了能见度，也开始受到了大众年轻人的追捧。
Vivienne Westwood 的同名品牌成立于1971年，但是真正的第一场大秀却举办在10年之后。1981年，麦拉琳跟 Vivienne 的第一场时装秀是以海盗为灵感的时装系列。大家没有想到，这样荒诞又奢华的造型竟然可以端上时尚殿堂。破格的设计引起了时尚圈极大的讨论。麦拉琳跟 Vivienne 的联手获得了巨大的成功。以为时尚之路就会一路顺遂吗？但就在这个时候，两人分手了，事业也就此分道扬镳。虽然麦拉琳算是引领 Vivienne 进入时尚界的关键人物，但 Vivienne 不是没有她就不行。除了原先的朋克设计，还以维多利亚时期的风格创作服装。Vivienne 慢慢地把这些夸张的设计元素结合在传统苏格兰元素里，创新的英伦风格让大众接受度更高了，成功地把品牌推向巅峰。其实他是一个非常有设计天分的人哦，除了他的守护星火星落在水瓶之外，还对分冥王星。这个冥王星在哪里呢？就是狮子座，所以他真的很适合走夸张又叛逆的风格。掌握自己的风格，谁能不红呢？Vivienne 的爱情不算爱得惊天动地、可歌可泣，但其实深深地影响着 Vivienne 的人生还有设计哦。虽然她曾经在受访的时候说过，我不介意没有恋爱关系，因为我太享受一个人的状态了。这个话真的很母羊哦，因为其实母羊是一个个人主义者，做自己非常的重要，只是说很多母羊常常碍于它天生有一根很传统的筋，只是说这根筋什么时候被开启然后或断掉，让它终于知道做自己才是最重要的。大家记得前面说的吗？ Vivienne 在她第一次结婚的时候可是穿着亲手做的婚纱出嫁的吧。内心对于爱情还是有一定憧憬的 Vivienne 推出了婚纱系列，不像一般的公主浪漫风，她是走个性叛逆风。当时受到了许多女星的青睐，像是贝克汉的老婆维多利亚贝克汉，她也是母羊，最美的脱衣舞娘蒂塔万提斯，还有最经典影集欲望城市的女主角凯莉，她也是母羊，在剧中都穿上了 Vivienne Westwood 的婚纱出嫁。已经被尊称为西太后的 Vivienne， 事业发展已经来到了巅峰，爱情也在这个时候到来。历经多年的空窗之后， Vivienne 在她48岁的时候发展了一段时�尚恋。她和年仅23岁的学生安德烈亚斯在一起，直到现在，两个人走过了30几个年头，感情依旧。他们是彼此灵魂伴侣，也是事业上最好的搭档。每年的时装周都可以看到他们形影不离的一起出来谢幕呢。1941年出生的 Vivienne Westwood， 今年已经高龄81岁了。虽然有规划把品牌给老公安德烈亚斯处理，不过 Vivienne 还是很常出现在媒体上。从骨子里就叛逆、始终坚持理想的 Vivienne Westwood， 持续不断地为人权社会议题发声。他曾经为了环保而朗读，力抗气候变迁，把伸展台变成了示威游行现场，抗议政府开采天然气。这次的乌俄战争， Vivienne 也在社群网站中表达了反战的立场，而他的热血不仅止于在时尚上，也在理念上哦。 Vivienne Westwood 在疫情之前年度销售额大概是4000万英镑左右，但经营精品品牌的他却极力呼吁大家Buy less, choose well, make it less， 只买自己需要的，不要过量。身体力行提倡这样的穿衣哲学，是他对这个地球最叛逆的温柔了。果然是朋克时尚教母哦，我们不但要穿着他的时尚，我们也要信仰他的信仰。时尚星球，我是唐启阳，我们下次见。
今天的早餐吃什么单元，我们要介绍清爽可口的花寿司。这家花寿司的老板呢，非常年轻，也很有想法，开发出了许多坊间非常少见的口味，像是使用本土的新鲜酪梨，还有爽口呢略带甘甜的这酪梨口味，还有要搭配的像是苹果、地瓜等等。每一天呢，限量的隐藏版是用紫地瓜再搭配芋头的香气，然后呢再上一层蛋黄，这紫金双色的交织，鲜艳又亮眼，又有饱足感，让大家一天都可以能量满满。老板，一份寿司。好，没问题。寿司我是用小黄瓜、黄地瓜加酪梨跟美生菜还有苹果去搭它的味道。酪梨台湾的接受度比较高，颜色也比较漂亮。紫苏粉是味道非常重，苹果、黄瓜就是要去中和它的太呛的味道。国外的味道比较强烈，但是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接受。台湾的品质比较好保证啊，不会说你放了还没熟就直接烂掉这样子，会比较好抓那个时间。紫地寿司我会挑大概紫地瓜二，然后芋头一的比例去做，这样它颜色也出得来，它味道也不会说这么的淡，有地瓜的甜味，然后有芋头的香气。地瓜它基本上不用调味了，因为它本身就有甜度，加一些鲜奶油下去拌，把两个拌在一起，这样子才有芋头的香，加上那个紫薯甜甜的味道的。我是包肉松、小黄瓜、玉子烧、红萝卜跟黄地瓜，然后外面会撒咸蛋黄粉。只因为它是属于限量版，一天大概就是六条，市场都是摊商嘛，他们一天忙下来工作量很大。他们早上不可能只吃一点点东西，早上来一卷会让你蛮有能量的。科学家透过化石发现，拥有六根手指的大熊猫爱吃竹子的历史呢，已经至少有600万年了。节目最后，我们一起来看超级可爱的大猫熊。感谢您加入今天的早安周末，我是刘晨曦，祝福您周末愉快 ，Happy Weekend。